103学年高中篮球联赛，这个周末就要在台北小巨蛋举行总决赛。昨天是召开了记者会，男生组跟女生组的球队们各自宣誓夺胜宣言。去年11月缠斗到今年2月上旬 ，HBL 男女最后四强正式出炉。眼前的冠军金杯到底属于谁？这个周末答案揭晓。很棒的经验啊，因为从高一高二也没有妄想有这一天，然后也不会想说会有19连胜或21连胜这种东西。从资格赛就拉出了19连胜，泰山高中气势超强，想拿下队史首冠，得先在周六打败新荣高中，才可以和松山南山的胜队争夺冠军。不断赢球，你才有机会打到冠军赛啊！所以说我告诉小朋友，不要有压力，一分也是赢，不一定要赢人家很多，但我还是希望是你是全力的去备战。泰山没尝过败绩，几场比赛却也赢得惊险。八强赛就是以一分险胜松山高中。势均力敌的男生组，哪队能胜出，得看谁先进入状况。当然就是说，我们就是做好防守，然后相信做好防守就可以赢球这样子。至于女生组，寻求3连霸的永仁高中，曾夺一冠的淡水商工呼声最高。北女和阳明尽管比较不被看好，还是会力拼全场。已经调整的已经差不多了，就是只是在球场上，就是不管输还是赢，就是我们希望就是可以拼尽每一分每一秒。HBL 今年移师台北小巨蛋，座位倍增到14000个，就是希望更多人入场，一起感受最青春、最热血的篮球赛。记者林小慧、沈志明台北报道。